夏季用车要么暴晒，要么暴雨，那我们该有什么样的针对性的方法呢？今天我请到了我的好大哥边宏斌边老师，边老师26年的售后资深人士，边老师跟我们观众打个招呼。大家好，大家都叫我边老师。OK， 那我们请边老师就以身后的这台奔驰的全新长轴距 E 级为例，好不好？边老师，可以。你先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大家最容易在夏天用车忽略的第一个点是什么？我觉得啊，大家忽略一点就是我们的天窗，就是我们这个天窗。对。天窗有什么可以忽略的吗？天窗如果是说它这个没有去长期的去疏通或者说保养，没有去看这个天窗有没有被堵的话，这里面很容易被漏水漏雨进去。这个因为这个车子里面有很多线路的东西，会变得容易车线路氧化，车子不能启动或者抛锚，更容易引起了里面会有臭味之类的。那边老师，那除了刚才说到要检查这个天窗之外，还有什么夏季关于车辆一些重要的地方看？夏季用的最多的啊，就跟我们家里一样，空调是用的是比较多的。就上车了，我们第一时间可以开空调了。空调的话，其实空调最大的效果大家要制冷，或者让自己凉快。但是大家忽略了，就是空调它有一个过滤网，大家可以过来给我看一下。我这里准备了2套这个过滤器，就是我们这里空调滤芯啊。对，一个是这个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就是这应该是一套副厂的滤芯。对。那这个带了这么正规的标，应该就是原厂滤芯。这两个有什么区别？大家可以跟我来。你知道这两个哪一个？你认得出来哪一个是原厂的或者是副厂的吗？我认不出来了，一模一样。是这样子的，我们其实很简单的，这个我们用一个这个砝码秤，就是用这个很精密的，我们先把它归零。然后这个384.9克，那个呢？285.3克。哦，那我知道了，这个重的380多克的这个应该是正常的吧？那没错了。所以说，边老师能不能这样理解，就是一分钱一分货，这个重一点的这种用的料好一些，所以它就是原厂件。可以这么说，因为这个里面这个回音单是还是比较充足的。哦，再加上边上那个气密性的东西，这个毛的这个。我知道了啊，兄弟们，我现学现卖啊！你们看一下啊，这两个是原厂件，那这个原厂的这个边儿就很厚，然后副厂的这个就很薄很薄，气密性就没有原厂的好。这个中间的这个布也不一样，副厂的很透，原厂的这个就看起来就很密实。这一块是原厂的这个边儿也是很厚，副厂的这个边儿你看就很薄的一个边儿，然后这个原厂的里面的活性炭也多一些，颜色深一些，副厂的这个很浅。小张，其实这个空气滤芯，那空调滤芯还是次要的，其实最主要的是这个车上的零部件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两个节温器，大家看一下这做工，看一下这做工的话，其实这个做工还是比较细腻的。这个一看就是原厂嘛，对，光泽度啊什么都好一些。你看这个呢，这个平整度都不一样，再加上这个很多细节，你看这个位置哈，这个呢就直接这个注塑件在这里直接掰掉。我发现了还有几个问题，这个副厂的它这种螺丝啊，这种螺丝上面什么数据都没有，原厂的每一颗螺丝都有编码。而且这是节温器里面的结构啊，对，这个东西好像也没有这个做的精致。你看这个里面这个，好像就做的就里面精致好多。是铜的话，它这个对其实材质还是有点。那如果用的副厂的这种的节温器，会对车造什么影响吗？轻的啊，就是包括故障灯；重的，这可能这个发动机会高温之类的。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大家知道，这节温器是控制这个水温的。如果水温一旦是超过80度左右的话，它节温器要打开的话，它就会放那个大循环。如果没大循环了，一直发动机温度很高的话，会拉缸。拉完缸以后，这个大家知道，就可能会有大修。那发动机要大修，相当于报废了，这些东西。这个大的时候就可能就会报废，很多东西这种小的东西影响。其实很多时候是我们省小钱，坏大事，到了最后用大钱去修。